菲律宾不撞南墙不回头，在南海呢是频繁的挑衅啊。中国这次果断反击背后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赵太阳观察室啊。那么说实话，由于气球事件的持续炒作发酵，导致中美关系是迅速的恶化，随之而来的是周边各国频繁对华出手，而日韩印先后侵犯中国国家主权与利益。但是有这么一个国家时常受到中国的恩惠，却对中国一再挑衅，那就是菲律宾。远的不说啊，我国的外长秦刚在4月底访问菲律宾时，就两国南海问题再次达成了妥善的意见，而双方应该秉持理性克制的态度处理矛盾与冲突，而不应该想着以权谋私、借势压人。可是菲律宾呢，似乎并没有听进去啊，反而是不顾中国的警告，妄图侵占南海领土。而此前呢，菲律宾海岸警卫队曾在南沙群岛设立了5个导航浮标啊，美其名曰是为了确保航行安全，而根本目的不过是为了彰显在这一区域的所谓的领土主权。而这样的举动显然既不合情，更不合理，因为南海自古以来就是中国的固有领土，完全不存在任何的争议问题，而菲律宾却使出如此卑鄙的手段，试图用切蛋糕的方式逼迫中国妥协让步。然而在涉及国家根本利益的关键问题上，我国不会迟疑，更不会犯迷糊。这次呢，直接是重拳出击。日前，中国交通运输部发布消息啊，南海航海保障中心将在南沙群岛布设3座灯浮标，而理由是为了保障这一区域船舶航行及作业安全。但是啊，其实也都能看得出来，这就是我国对菲律宾的反击，因为浮标的位置就紧挨着菲律宾设置的区域，这不是针锋相对又是什么呢？言外之意就是告诉你啊，你的一举一动我都看在眼里，不要试图做出过激的行为，否则呢，中国绝对不会手下留情。而事实上，这已经不是我国对菲律宾的第一次回击。早在今年2月份，我国海警船就实控了仙宾礁。虽然当时国内媒体没有怎么宣传，但是菲律宾那边却吵翻了天。因为这个岛屿战略位置十分突出，一旦我国在此呢修建军事基地，就能够很好的成为牵制美菲军事力量的前沿堡垒，这无疑啊是对菲律宾的一次沉重打击。毕竟过去啊他们总能从中国手上讨得便宜，而至今还霸占着中国几十个岛屿没有归还。如今的局势反转，他们岂能不气呢？归根结底，还是菲律宾错判了形势。小马克思自以为背后有美国撑腰，就可以对中国肆无忌惮的挑衅，实则呢却是狐假虎威，上了美国的贼船。因为啊，在美国的眼里，任何盟友都是维护自身霸权统治的一枚棋子而已。而菲律宾作为一个有野心又和中国不对付的国家，美国是乐于给他们一些帮助，使其成为对抗中国的政治工具的。况且菲律宾此前对美军开放多个军事基地的行为，不正是向美国递交的投名状吗？所以你要知道，打压遏制中国是美国政府最紧迫的任务。如果美军能够在南海站稳脚跟，就不必死磕台湾问题，而进而啊能够与中国的博弈当中争取更大的主动权，手中的筹码这也就更多了。虽然我们不能说菲律宾有错，毕竟每一个国家都有选择的权利，但是如果这种选择是建立在伤害中国主权与利益的基础之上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当然，无论是从战略位置还是国家发展方向，南海对中国而言都不容有失。其一，控制了南海就能够帮助我国反制美军，我国海军可以直接与美军拼刺刀，御敌于国门之外。其二，掌握了南海，我国就能够稳住海上贸易线，不惧怕美国的封锁制裁。而更关键的是，南海蕴藏的丰富自然资源必将成为推动我国发展的催化剂。其实南海的重要性不亚于台湾地区，我国在这儿啊必须是寸土必争，绝对不能给外部势力任何浑水摸鱼的机会。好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欢迎点赞转发，留下你的精彩评论。